台下出家师傅好生气，砸了椅子就要往里面冲，旁边绑马尾的女子忙着劝阻。区内淡定坐着的是寺庙的住持，宝泉从桌上走捷径爬过去拦阻。马尾女子是法师的女儿，因为来到寺庙被要求签名，引发不满，发生冲突。前住持也加入了，拿起扫把高高举起，往地上拍去。女子忙着安抚，但是转身这边又吵了起来。做人哦，做家人爱讲道理，你看你去庙都认过，这是无认过的。前住持又拿起扫把拍桌，出家人怒气难消，宝泉忙着劝架。这是南投吉吉慈德寺前后任住持跟法师之间的冲突，警方以恐吓罪侦办。动手的这一方属于前住持，但是他们说现任住持是因人设事针对他们来的，他们如同被软禁，就是用了很多很多的我的公款持德寺的资源来告老住持，我们没有办法出路，这是欺负师父所签的名字都会收到律师函，那他们的人，他们的黑社会人不明人士进来都不用签名。出家人之争起因于慈德寺旁边附设经营的吉吉火葬场，火葬场属于慈德寺委外经营，年收8000万，给寺庙600万。住持交接之后，经营权转移发生冲突。新住持还曾经公告，因为遭受黑衣人恐吓，7月1号停止火化作业。吉吉火葬场有10座焚化炉，南投县之外，附近县市往生者有的也会到此火化。民政处介入协调，表示7月1号之后依旧会持续既有的火化作业。TBS 新闻陈家贵、吴淑平南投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